人类与动物界的根本分别在于对工具的创造与运用这一独特能力，正是这一特质开启了人类文明的壮丽篇章。自文明曙光出现至今，人类智慧孕育出无数巧夺天工的发明，它们犹如繁星点点，镶嵌在历史的长河之中，有力地推动了社会进步，显著提升了工作效率，深度重塑了生活方式，拉近了人际间的距离。此刻，让我们共同踏上一段探索之旅，聚焦全球范围内最具革新意义与智慧光芒的10大杰出发明，一窥它们如何深刻影响并塑造了我们的世界。第10名，马路印表机。你或许以为那严丝合缝、井然有序的砖砌人行步道是建筑工人一砖一弹精心堆砌而成，然而事实并非如此。实际上，这些宛如艺术品般规整的道路乃是出自荷兰一家公司的创新杰作，一款被形象地誉为马路打印机的自动铺路机。这项颠覆传统的发明彻底革新了传统铺砖工艺，其精妙之处在于能够如同施展魔法般将投入其中的砖块瞬息间排列成平整且赏心悦目的路面图案，其神奇程度堪比先进的 3D 打印技术。操作此款铺路机可谓轻松便捷，只需将砖块批量装载入机器的填料舱内，随着设备徐徐前行，地心引力即会自然而然地引导砖块精确就位，逐层堆砌成一条条笔直写纹路清晰的砖砌道路。这款自动化神器每日铺设面积可达惊人的400平方米，且其铺设宽度具备灵活调节功能，最大可达6米。无论身处城市繁华街头还是乡间僻静小径，只要这台铺路机驶过之处，皆能瞬间化平凡地面为华丽砖路，仿佛上演了一场现代工程的魔法秀。更为重要的是，自动铺路机极大地缓解了工人的劳动强度，它让工人无需在长时间弯腰屈膝于尘土飞扬的路面上辛勤劳作，极大地改善了工作条件。不仅如此，由于该机器铺设过程中使用的粘合剂用量较人工方式明显减少，使得未来路面翻新或改造时，砖块及石材等材料能够极为便利地被剥离并回收再利用，极大地促进了资源的可持续管理。此外，这款铺路机采用电力驱动，仅需接入常规民用电源即可高效运转，不仅省去了燃油消耗与排放困扰，更展现出其经济环保的特性。总而言之，这台自动铺路机无疑是集高效、节能、环保、人性化于一体的现代化施工工具的典范，以其便捷的操作、出色的性能以及对环境友好的设计理念，重新定义了道路铺设的未来。第9名，变形厕所。隐身于荷兰城市脉络之下的这座独特公共设施，乃是由知名厂商 Ulif Combi 匠心打造的全球首款集男女便池于一体的可升降式公厕。这款公厕巧妙地融入城市景观，白昼时分潜隐于地下，仅以寻常井盖之貌示人，行人与车辆在其上方通行无阻，全然不知其特殊身份。直至夜幕降临，它于晚间11点准时破土而出，至次日凌晨4点又悄然回归地底，实现了空间利用与市容整洁的完美平衡。该公厕结构紧凑，全长 2.45 米，宽 1.5 米，在升起状态时高耸至 2.17 米，而收纳入地下时则紧缩至仅 1.45 米，尽显设计之精巧。尽管男女共享此设施，私密性与卫生标准却未有丝毫妥协。设计师巧妙布局，公厕外部配置2根专供男士使用的立式小便器，确保使用便捷，而女士专用的封闭式空间则设于公厕内部，确保隐私得到充分尊重。公厕使用状态一目了然，当有人正在使用时，顶部红灯亮起以示提醒，待使用完毕且公厕恢复空闲，绿灯随即点亮，引导后续使用者。为保持设施洁净，公厕内嵌先进自动清洁系统，每小时执行6次全方位清洁，确保如厕环境时刻清新宜人。尽管如此，使用者仍可根据个人习惯手动触发冲水按钮进行及时冲洗。然而，如此高科技与人性化的公厕背后，其造价高达40万美元，显然并非寻常公共设施所能比拟，反映出其作为高端城市设施的定位，专为追求极致服务品质与空间优化解决方案的城市管理者所定制。第8名，发光自行车道。在梵高故里和兰布拉班特地区，一条梦幻般的夜光自行车道如诗般存在，它由成千上万颗璀璨闪烁的实力铺就，
灵感源自2014年为纪念梵高逝世125周年而特别打造的星光之夜骑行路线。踏上这条长达100米的星光小径，仿若步入了一幅生动的童话画卷。它恰好坐落在梵高生命启程与成长的土地之上，与大师的艺术精神紧密相连。路面镶嵌的特殊发光材质，犹如魔法师的秘宝，在白昼吸收阳光的能量，待夜幕降临，即刻幻化为一条熠熠生辉的星辰之路，持续点亮长达10小时，营造出宁静而浪漫的骑行氛围。此项创新涂层技术由荷兰基础设施翘楚 Pitchmans 公司精心研发，他们巧妙地将5万颗荧光石按照漩涡状星云图案精心排布，使得骑行者仿佛置身于梵高画作中那浩瀚无垠、流光溢彩的星空之下。这条宛如银河坠落人间的自行车专用道，其诞生初衷不仅是为了赋予夜间骑行者一份超凡脱俗的骑行体验，更是出于对骑行安全的深思熟虑。明亮而不刺眼的星光路面有效提高了夜间视线辨识度，大大降低了因视线不佳导致的交通事故风险。与此同时，它以环保之名巧妙替代部分传统路灯照明，减少了光污染对自然生态与人类生物钟的影响，实现了科技、艺术与环保理念的和谐交融。第7名，填不满的垃圾桶。在启用维利格智能垃圾桶之前，使用者必须预先缴纳垃圾处理费用，方能解锁并使用垃圾桶进行丢弃垃圾的操作。这一独特系统与地面下嵌设的超低位垃圾桶紧密相连，其设计独特之处在于，尽管看似寻常无奇，实则具备超乎想象的容量，据说可收纳近1个月的生活废弃物，堪称永不满载的神奇垃圾桶。维利格垃圾桶虽外表与常见的街头巷尾的垃圾桶并无显著差异，但其内在却别有洞天。无论居民投放多少垃圾，此桶皆能从容接纳。秘诀在于其地面部分之下暗藏着一个庞大的地下储藏空间，堪比小型集装箱，不仅容量惊人，还因其密封结构确保了异味零外泄，环卫作业由此得到极大简化。工作人员仅需每周1次驾驶垃圾清运车前来，通过一键操作即可轻松提升地下容器至地面。该容器在升起过程中会自动调整角度，精准对接清运车辆，极大地节省了人力成本。此外，维利格垃圾桶还具备智能化垃圾分类功能，可根据其所处区域特性进行针对性处理。例如，若位于居民区，则按照生活垃圾分类标准进行处置；而在办公区，则适应性地按办公垃圾类别进行回收。然而，享用如此高效便捷的垃圾处理服务并非无常，用户在投放垃圾时需刷卡支付相应的垃圾处理费。瑞士维利格垃圾桶的设计理念巧妙地将垃圾处理过程隐匿于地下，如同将废弃物无形中消解，既节省了地面空间资源，又实现了废弃物管理的高效与环保，堪称现代城市垃圾分类与处理的一次创新实践。第6名，人性化插座。日常生活中，我们常遭遇插座使用难题，如插孔间距过小，导致无法同时插入多款电器插头，或是因插座位置固定而难以适应家中各类空间布局。Pivot Power 这款创新的可变形插座，正是为解决此类困扰应运而生。其设计采用了独特的直列形态，配备了6个实用插口，每个插口皆独立且灵活连接，使得整个插座具备极高的适应性。Pivot Power 的核心优势在于其非凡的可弯曲特性，无论是狭小角落、拥挤桌面，还是需容纳不同尺寸插头的复杂场景，它都能随心所欲的弯曲调整，紧密贴合所需空间，确保每个插孔得以充分利用，彻底告别以往因插孔间距限制而被迫跳过相邻插孔的尴尬局面。如此一来，这款插座无论置于家中何处，皆能和谐融入环境，既不显突兀，亦无插孔闲置之余。插座底部还集成了一键总控开关，便于用户便捷地开启或关闭所有插口。尤为贴心的是，每个插孔均配有一盏状态指示灯，实时反馈插座的工作状态，让您对用电情况一目了然。更进一步， Pivot Power 与时俱进地提供了配套的智能手机应用程序，用户可免费下载该 App， 实现远程操控每个插口开关的功能。您还可借助 App 内置的定时设置，为每个插孔预设个性化的开关时间，从此无需担忧因出门在外忘记断电而匆忙折返家中。
若寻求更丰富的智能化体验，您还可选择付费升级至高级版 IP， 解锁语音控制或光线感应开关插座的新技能，让日常生活更加智能便捷。第5名，可折叠隐藏家具。一幅看似寻常的壁挂画，实则蕴藏着令人惊叹的秘密。只需片刻之间，它即可华丽变身为一把扎实的椅子。此般转变无疑会令初次目睹之人瞠目结舌。实际上，这并非真正的隐身魔法，而是巧妙运用折叠结构，以视觉错觉迷惑观者。当你需要座椅时，只需将其从墙壁挂件上轻轻卸下，短短数秒内，通过简单而流畅的翻转动作，一幅2维画面即能魔术般立体化为稳稳立得的板凳，其神奇之处令人拍案叫绝。对于其结构强度，大可放心。设计师匠心独运，赋予座椅腿部特殊的锁定机制，使得展开后各部件能够牢固咬合于预设卡槽之中，即便是体格健硕者坐于其上，也稳如磐石，承载力毋庸置疑。同样充满创意的还有那款双层床设计。此刻眼前所见，或许只是一张舒适的沙发床，但其内在乾坤远超表面。一旦启动变形程序，瞬息间即可变形为稳固的上下铺结构。你或许会对双层床的稳定性有所顾虑，然而设计者早已考虑周全。床体四周配备了精密的锁定设备，确保床架在变换形态后依然坚如磐石。此外，选用实木材质打造床架，不仅赋予其天然质感与耐用性，还配备了可按需拆装的高品质床垫，兼顾舒适度与灵活性。这一系列空间节省型家具设计，凭借其精巧构思与实用功能，成功实现了对有限居住空间的高效利用，堪称家居生活中的魔术师，将寻常物件转化为神奇而实用的艺术品。第4名，会爬树的车。无需超能力，仅需短短5秒钟，便能攀至高达20米的参天大树之巅。成就这一壮举的并非神乎其技，而是一款由印度50岁农民巴特亲手打造的爬树踏板车。这位拥有100亩槟榔园的农夫，为提升槟榔采摘效率，历时7个月，匠心独运地研制出一台爬树摩托车。这台爬树神器的核心构造包括一台小型德国发电机、简易座椅以及踏板装置。操作者只需坐定车内，踩下油门，车辆便能如履平地般沿树干直上云霄。尽管整机仅重约28公斤，其承重能力却高达160公斤，无论是攀升还是下降，皆轻松自如，毫不费力。巴特为研发此设备投入约5.2万美元，但在初期试验阶段，村民们对此持怀疑态度。然而，巴特并未受外界质疑影响，他以实际表现验证了爬树摩托车的卓越效能。单日之内，这台机器能完成对300棵槟榔树的高效采摘。相比之下，传统的手工攀爬方式仅能处理约100棵，工作效率提升显著。原先对巴特发明抱有疑虑的村民们，在亲眼见证其惊人效果后，纷纷改用这款创新工具。如今，巴特的爬树摩托车已热销逾300辆，每辆车售价约为819美元。这款机器不仅极大地便利了自家槟榔园的经营，更为巴特带来了丰厚的经济回报，真正实现了知识创造财富、改变人生轨迹的佳话。第3名，灭火毯子。灭火毯又被称为消防被、灭火被等，是一块蕴含神奇防护力量的织物，能在熊熊烈火中守护您安然无恙。其制作原料为经过特殊工艺处理的玻璃纤维等耐火材料，织就而成的毯面具备隔离热源与火焰的核心功能，既可用于迅速扑灭突发的油锅火情，也可裹附在身体上作为紧急逃生的防护屏障。灭火毯的核心材质为耐火纤维，这是一种兼具常规纤维柔软、弹性及一定抗拉强度特点，却又拥有非同寻常耐高温、耐腐蚀特性的纤维状隔热材料。鉴于其卓越的耐火隔热性能，耐火纤维已在冶金、化工等诸多工业领域得到了广泛应用。面对火情，使用灭火毯的操作快捷而高效，只需2人各执毯脚，迅速将毯体完全展开，随后合力将其覆盖于火源之上，短短数秒内即可将火苗牢牢压制，阻止火势进一步蔓延。如此一来，火情在初期阶段即被有效控制，若能在火灾初起时立即采取此自救措施，将大大减少可能造成的财产损失。灭火毯的工作原理并不复杂，
关键在于其能有效隔绝氧气供应，从而切断火源与助燃空气的接触，尤其适用于应对各类小型火灾。因此，家中常备灭火毯显得至关重要，且在未受损情况下，其可反复使用，性价比极高。除了直接灭火之外，灭火毯还展现出多样化的应用场景，可用来划分火场区域，为消防员提供一道安全屏障，确保他们在救援行动中免受火势威胁，甚至能与其他装备配合，构建起高大坚实的防火屏障。随着灭火毯这类创新产品的不断推广与应用，未来应对火灾挑战无疑将变得更加从容，火患防控难题有望迎刃而解。第二名，纸片防洪。看似平凡无奇的一块小板，却能在洪水汹涌之际巍然不动，犹如一道坚不可摧的壁垒，将滔滔洪水牢牢抵挡在外。这块小板拥有的这般超能力，源于其特定的身份，一款名为 AnoQuarBox Fall 的瑞典创新产品，专为抵御洪水而研发，是一种活动式的防洪板。其设计精髓在于采用了独特的 L 型疏导原理，整体形状宛如大写的字母 L， 面对洪水冲击，展现出无比的坚韧与灵活。L 型设计使其在对抗水流时游刃有余，同时板体结构轻便易移，移动安装极其便捷。更令人称奇的是， AnoQuarBox Fall 能够巧妙地将水的重力转化为自身稳定的支撑力，洪水越猛，板底反而愈发稳固，形成一道与洪水抗衡的动态平衡。专业测试表明，即便洪水水位逼近防洪板顶端，它也能傲然挺立，毫不动摇。此外， AnoQuarBox Fall 的一大优点在于其模块化堆叠特性，组装简便快捷，收纳时占用空间极小，极为便利。每片板体仅重 3.4 公斤，却足以阻挡高达50厘米的洪水侵袭，犹如以弱胜强的传奇，恰似蚂蚁挑战大象并成功逆袭的预言再现。AnoQuarBox Fall 的形态并非单一，除经典的 L 型板外，还可根据实际需求灵活拼接成各种弧度，以适应各种复杂地形。为进一步增强其稳定性，防洪板可搭配专用家具使用，使得板与板之间结合得更为紧密牢固。板体上下两端均设有精巧的凸块与凹槽，确保各部件能精准咬合，形成坚实的整体防御系统。如此一来，无论洪水如何肆虐， AnoQuarBox Fall 都能以灵动之姿、坚定之势，为人们筑起一道安全可靠的防洪防线。第一名，德国伐木机。伐木作业历来被视为一项艰巨且充满风险的职业，通常需伐木工耗费1-2个小时，手持锯子耐心切割，直至锯木应声倒下，期间还需时刻警惕倒木可能带来的安全隐患。然而，德国人却以一种颠覆传统的方式，将伐木过程化繁为简，高效且安全。他们摒弃了锯子与人力，仅凭一台专用车辆，就能在短短1天内征服整片森林，其效率之高，仿佛集万名伐木工之力于一身。如此神奇之举，究竟如何实现？答案在于德国精湛的工程技术与创新思维。他们巧妙地将挖掘机的前铲结构改良为精密的机械钳子，赋予其全新的伐木使命。作业时，这双强有力的机械臂以钳口环抱树干底部，精准锁定目标位置，仅需数秒即可将大树精准剖开，实现快速分离。更令人称道的是，树木在被钳子牢固抓取的状态下断离，避免了断木瞬间倒塌引发的危险，确保了伐木作业的安全性。与此同时，这种温和的伐木方式最大限度地减少了对周边生态环境的扰动，保留了森林原有的和谐风貌。这台伐木神器驶过之处，林木顷刻间被清理一空，1日之内即可令山头变得光秃秃，伐木效率呈指数级提升。然而，倘若你以为这台机器仅仅擅长砍树，那就低估了其强大的多功能性。它不仅能轻松举起粗壮的树干，迅速去除多余枝桠，还将树干精准切割成适宜运输的长短段，实现原地初步加工。此举既便于后续人工搬运，又能减少木材在正式加工环节的费用支出，可谓一举两得。更令人叹服的是，随着技术的不断迭代升级，这款伐木机还具备了更为先进的功能。它能直接剥离树干表皮，甚至将其切割成规整的木板材，将伐木流程进一步延伸至初级木材加工环节，成为伐木工人无可替代的最佳拍档。如此一来，
从伐木到处加工一站式完成，极大地提升了林业生产的综合效率，堪称现代林业科技的杰出代表。在此，我们再次感慨于创新精神的伟大，感谢那些勇于探索、敢于突破的发明家、工程师与科学家，他们的智慧与汗水铸就了我们今天所享有的种种便利与美好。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故事了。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大家喜欢的话记得点赞和订阅，我们下期再见。